今天要来跟大家讨论一个牙科领域里面比较少人探讨的这一块，就是打鼾。牙科在这块领域其实可以很有效解决患者的问题。早期来讲，我要止鼾，大部分都是耳鼻喉科医师会介入，用手术的方式去治疗。但事实上，手术我们都知道，其实效果没有很好，因为我有很多患者就跟我说，他害怕，因为他可能开了2次、3次、4次刀，但是还是会复发。早期很多人会在医院去做检查，可是事实上你在医院做检查都会太灵性，其实你真的有睡眠呼吸的问题，但事实上，因为在医院睡不好、很浅眠的状态下，没有办法真正的掌握到你的问题所在。日安的整个流程里面，我们会让患者可以把机器直接租借回家，所以你安安稳稳的在家里睡觉，也是最真实的呈现整个结果。所以我们希望你可以至少2次，然后每天可以睡4个小时以上。那借由机器在整个夜间会不断的侦测你在呼吸，还有你睡眠的一个状态。所以他会把这样的 data 这些记录会上传在云端，知道说你在整个夜间的睡眠的时候，其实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比如说你在哪个时间点其实是深睡，在哪个时间点你其实是睡着，可是你呼吸被中断了。我们有专业的睡眠呼吸的医师陈玉敏医师，他会针对每个患者的报告呢，给予他适当的建议。可能只是减肥就好了，有些可能需要佩戴止鼾器。所以你只要帮这卡榫卡住就可以了，白的接白的，黑的接黑的。会帮大家准备电池，所以会准备2天可以让你测试。选择 OK， 这个套在你手指头上。它在跑，那所有灯是绿灯，这个绿灯这样就表示 OK 了，没有问题。很呆，看起来没有很聪明。其实蛮多亚洲人他都有睡眠呼吸的问题的。亚洲男性第一个最常见就是可能肥胖的这个肌肉组织因为脂肪的堆积，让你的整个喉部的气管的部分啊，咽喉部分会狭窄。另外一个就是年纪大，因为地心引力的关系，所以皮会松弛，肉也会松弛，比较有机会啦。有些人是舌头会往后掉，因为肌肉松弛。好，那有些人是因为血用水过大，比如说扁桃腺发炎。它会肿起来，所以你常常在呼吸的时候就会去震动它。还有人是天生下颚的后缩，那后缩的话就是下颚比较小，你的 airway 的部分就会比较狭。另外就是说长期服用镇静安眠药物，因为你睡觉的时候有些人需要镇静安眠药物才能辅助入眠，那它会减轻你的整个肌肉的张力，然后比较容易有松弛的现象，然后就是影响你整个呼吸道。比较容易有打鼾的现象，鼻子疾病也算，比如说鼻炎啊，或者鼻中隔弯曲，它会导致这个鼻咽的产生一些息肉啊，或者是一些松弛的，导致你的呼吸道一个受阻的情形。还有就是长期的抽烟啊，还有喝酒，因为抽烟喝酒都知道你会破坏你的呼吸道。那就是我为大家整理的8项容易造成打鼾的一个主因。那你可以看看这个影片，然后告诉我你是属于哪一类。我是你的蛋哥，我们下一集见。